最后给红包耶、欸！那个狼可以，那个狼可不可以拿那个刀去砍一下那些河豚呢、啊？那边出生点那边连续三只河豚，你管一下哎、欸，那个狼人，我们的未来都靠你啊，狼人！让他绝种，对，让他绝种哎、欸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我们是外来种哎、欸。我们对，我们其实还是外来种。原来是我们、啊。赫白又来了。证明你是好人吗？肯定要过来的、啊。刚刚这里就倒一堆人了、啊。好人吗？真的。小哥，你可以帮我选一个人吗？你看、啊，杜比跟飞鸟。好，没问题。啊？要查吗？你是 match？ 不，等一下。你要做选人就是 love love。查那个小槟榔，我懂了，我第一碗查巧克力。Love love。嗯，什么声音？不是，刻板，变这么多了，我很害怕。变这么多了，吓我一跳。哦哦，让你感受到温暖。刻板，你下去啦。好，太这里太多人了。巧克力，你要的套餐到了。哎呦，美味套餐！我看到那边，那边有亮亮、欸，飞鸟亮亮。哎、欸，不要啦，嗯、我才刚配完呢、欸。我不小心把护盾放掉了。你放掉护盾？来杀我的是巧克力。我现行的，小姐，我现行的，我哪里穿装了？我要狼的话，我直接穿装去找你就好了。我只是你是好人啊。看到两只了，两只、嗯、下面一只，那边那边有一只哦、嗯，然后有一只往上爬。飞鸟玩玩我，这个人是谁？我查到多比好，先查自己的另一半，先查自己的另一半。那面那个是谁啊？那这个人是谁？上面是那是干嘛？你说哪个上面？就那个最高的那个有那个、哦、那个是狼啊？阿喵吗？没看到。最高的啊，哈基是狼。飞鸟，你怎么完全在这里？吓死我！我知道、啊，我就知道你是好人，我才过来的、啊。你就误会我，我空手，我是空手，我是空手。你是不是怨灵？跳你！阿喵跳了婉婉，婉婉跳了阿喵，在哪里？你们怎么了？在楼上，上面在上面，可是我看不到阿喵在哪里。往往应该是最上面，应该最上面。对，什么意思？哇哇，我怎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不是哎、欸，怪怪的，飞鸟他们怪怪的啦。怪的，怪怪的。哎呦。你们两个人不要过来，不要一起过来，你们这样子浪费资源。你们一个来就好，另一个去抓其他人。这个就是太单纯的后果。太单纯了。对。你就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我可以当你们伙伴，我可以当你们伙伴，你不要打吧。可以当你们伙伴。我们不需要绝。我们。我们不需要绝。啊！飞鸟，我感到很抱歉，只是我的伙伴不给力。你才没有，我有，我没有想要票的，我的伙伴不给力，我没办法。你是什么？我的伙伴不给力啊！土司喵要不要来票人啊？土司喵，就你啦，下去票啦，土司喵 ，TC， 哇，等一下，你在我面前。蚂蚁也是坏人，是不是？还有谁？还有谁？刻板也很坏、欸、啊！还是我们等一下把阿喵给刀了。阿喵，阿喵在我旁边，是真的？是真的？真的要跳他吗？是真的吗？阿喵，真的吗？阿喵是没开麦，阿喵什么吗？都有河豚的。我原来我没有开麦，快跑啦，土司喵，气死了啦！快跑啦！啊！河豚超多，哎呦，蚂蚁是那个啦，怨灵。
还是怨灵。我们全部的人都死光了，只剩下德登。德登，他还可以行哦。他可以，他可以啊，会被刀打，会被刀打。哎、欸，我是克白，哎、啊，这是克白，是那哎、欸，其实倒一个人白天，现在第几天啊？第三天。哎、欸，不能打河豚呢、欸，难投。为什么要打河豚啊？豚怎么了？是我呗。打河豚，打河豚，打河豚，打河豚。打河豚，把它打得像河豚。天哪、啊！把它打像河豚。把它打像河豚。好屌哎！好，把它打像河豚。把它打像河豚，那真没打到。这个阵容，这个阵容是蛮可怕的，你知道吗？这阵容我会被霸凌的。都发光喽，梦娜。霸凌。霸凌啊！对呀，你今天不是会被霸凌？梦娜都哭了。哎，在这里，哎，不能标点，等一下。标个鬼嘞！快点追他，追过去！我怎么没有反应？我一直被河豚刺啊！蚂蚁对不起了，三匹都在这啊！真的很坏哎！你们打不到我，不能怪我哎！我一直在那睡觉哎！那你也可以做事啊，对不对？开心来了！都比猎人没有做事，为什么？还没有会吧？是我死。没有，你要说，因为你另一半莫名其妙倒了。对，我另一半莫名其妙倒了，包括在最后一秒投过。对，飞鸟，你要知道事情是这样的，因为那个吐司喵跟婉婉一人一票，他是我的伙伴，我只能为了保他多票一个好人。不然我也不想票你，他就莫名其妙被人家票走，是什么意思？吐司喵。跟我一人一票，我想说这样啊，剩几秒我跳过好了。然后我就在飞鸟附近想说啊，还是帮一下这个家伙了、啊。感谢超级留言，不然我也觉得好坏哦、啊。嘿嘿，为什么会有？为什么？啊，飞鸟一开始我去找你，其实只是想要那个变成你而已，我是百变。我就知道你有问题。我没问题，我没有要刀你，我就过去跟你 say hi。那、啊、这里是什么河豚三兄弟？很像马，很像马，又不是那种橘子还是什么的。那可不可以在那个头上有一个那个木棒？对，它看起来好好吃啊，变团子哎、欸，好可爱啊、喔！酱油团子，木棒有点难，它不是生物，不能在上面穿一个团子。阿喵上去，阿喵上去，这抖音阿喵上去，阿喵上去，哇、哦，好多好多好多，又又又又又，我带这个，我带大家去游泳啊，哎、不行哎、欸，控不了吧，控不了啊，控不了，控不了，可以把我放进水里吗？这在玩什么、啊？上火车，来上车，上车。上车好厉害啊！地表最讨厌就你们啊！哎呦，收到消息，收到消息了，大家想要玩抖 N 是不是？啊，丘比特消息，我们的抖 N 出来喽！记得抖 N 就是自己被票出局就会获胜。好，那我们来个大的，再瞧一下。人鱼觉悟两个绝，百变狼也休息，你一直对不准啊！继续白狼王，好不好？可以轰炸的。我生气了，怎样 ？OK， 那我们人鱼换成骑士啊，好不好？一个猎人，一个预言，一个斗艳，两个绝，一个骑士。骑士就是白天的时候你可以去撞人，如果对方是狼，那他就会直接倒下；如果对方是好人，就是你倒下。但你要小心，因为我们有蠢蛋。哦哦，杜比有蠢蛋，没错，杜比飞鸟蠢蛋的话，就是你的职业能力基本上是相反的。比方说你是冤家，你查到好人，他会写说是狼。哦，你的无敌其实没有无敌，对，那你也是除非。像预言家，除非用查人的才查自己才知道，不然的话，
蠢的吗？没有办法发现你是蠢的。对，那如果你是蠢狼的话会是这样子，你的队友名单会是所有的好人玩家，所以反过来不在你名单上的才会是狼人，然后你穿装会缓速，那你也可以穿装再脱装，然后直接拿着斧头去砍人。好，对，但是你一拿斧头我们就知道你是坏人，就知道稍微注意一下。 OK， 那就来咯，十个人里面有三个是蠢蛋哦。哦，笨笨的存起来。啊，抖 N 也是可以当好人方获胜哦。哎，飞鸟，对对对，这里这里可以爬高。哦，你是知道路是不是？熟门熟路。不要再相信你了。相信我啊，飞鸟，我哪时飞鸟心啊？这里这里真的爬高。我心了啦。相信我就对了。我刚刚都对你不薄啊。识人不浅，从第一天就被丢进垃圾桶，然后一直就被骗到现在。这么棒哦！这么棒，看你好开心哦！来，飞鸟乐，不，那个飞鸟来这里。什么什么？讲出来。哦，好，飞鸟乐色不是飞鸟为是。他要刀我，他要刀我，他是狼。我不是你。你是不是狼？我狼在后面。瑟瑟花朵。瑟瑟花朵，瑟瑟花朵，瑟瑟花朵啊！一只，瑟瑟花朵啊！我秒你了，我已经秒你了。你杀我，你就会死了，就会死啊，就会死啊！他没有在害怕的。好的。哦，一个空包弹。OK 啦 ，OK 啦，安全的啦，是不是有人在演？怪怪的哦。夜晚一阵平安，太平安了。麻烦，哎，刚刚谁？阿喵吧。是不是嘟比？又我了，嘟比是不是？我是预言家啦。你是不是嘟比？不是嘟比，他是预言家。你两个吗？所以你不是嘟比，票他。我难在新的叫预言家，叫预言家。噔噔噔噔噔噔，海报好赞啊！你什么？你什么？你是什么？你什么？你先讲。你什么？我先票。你什么？你算什么？他自己票他，他可以。你什么？我可以返回哦。我也可以返回啊。哎哎哎哎！谢谢你啊，弟弟啊！原来是两个小笨狼啊！我是好笨，你好笨啊！拐到两个小笨狼，噔噔噔噔！我们有请抖 M 王坐上我们的王座，啊，好舒服啊！抖 M 王者，下面有两个，一个是阿喵，一个是阿基瓦。抖 M 之王耶，什么意思？抖 M 之王耶，五分钟之内发出。哎呀，这两个真是好快啊！哎呀，哎呀！你在干嘛？你干嘛？拿着什么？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的穿存，哎呦，我去，直接 KO。哦，原来有两个蠢狼，难怪那么。我们两个都是蠢的。啊，大家要小心哦，是有抖 end 哦。哦，完全没怀疑。什么？真的哎、欸，我这么好骗吗？怪，怎么那么简单啊？他也没有骗你啊，他。
才被我骗了。好蠢啊！是因为为了狼堡狼吗？所以就好蠢哦。别说了，阿喵好蠢哦。奇怪嘞。哎、欸，哦，这里。干什么？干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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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这个白怪的，这个可白。那我就抖 M 吗？那我们就来票你啊！票你了，我不是啦，我是好人，我是好人。我要来决斗他。抖 M 也是好人啊，决斗他，斗他。这关就屋檐不能站哦，其他都可以哦。那种太跑酷的不行。这也太多人吧？这怎么多人都在？你们那边要一丝好几命吗？看来是穿装了。真的假的？那什么人？为什么刻白这么怪怪？是不是抖？飞鸟，玩玩玩玩，你要为什么？